民宿前庭泡水了，员工有人拿扫把，有人拿容器，急着要把水给舀到外头去。更惨的是，看到没，整座大门及实心砖墙竟然倒塌了。大门，然后跟围墙都被台风吹倒，应该是昨天早上的时候。民宿当时没有人进驻，老板及老板娘也不知道大门倒塌的确实时间。可能有在这吧。就觉得有点扯，因为沿路上有看到其他地方在淹，然后是有觉得可能会不妙。倒塌的大门找来国军帮忙，好不容易才把它移开，就连一小块的砖墙也得3、4个人才搬得动，真的不简单。业者可是满心感激。我们是怕车经过会撞到。水退了，他们忙着把房间里的床垫、枕头拿出来吹风，就怕发霉。稍微淹进来，这一间就是幸存。3个房间几乎都遭殃。这栋包栋民宿可以住12个人，年初才刚盖好，7月正式营运。原本国庆连假3个晚上，预估可以带来6、7万元的收入，没想到这下子可能全泡汤了。因为明天连假就有客人，就如果这边弄好，那边店还没抢修好，那也没意义。如果要来晚，就是招待他们，不然就是延后这样。我不知道要怎么估这个损失，装修一定破100万啦。对照台风前后隐身在庭园里的包栋民宿，拥有100多坪草地，标榜是远离尘嚣的世外桃源。没想到强风吹垮大门及砖墙，廉价收入没了之外，维修恐怕也要一笔不小的数目。TVBS 新闻林嘉怡、艾昭贤屏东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